使者道的爆浆鸡腿卷，外面是鸡皮，里面是鸡腿肉。用空气炸锅烤到外面焦的，外面鸡皮烤的焦香，里面鸡腿肉超级嫩，贼好吃。口味黑胡椒原味，我不太喜欢吃黑胡椒味儿，我更喜欢吃原味儿。太香了。我朋友几乎都爱吃。现在小朋友好像都不馋哈，馋的都是80、90这种中年这种妇女的。我从来没有饿的时候吃过东西，几乎都是馋的时候。就是从来没有饿到过自己，想吃东西都是馋，并不是饿。嗯。